真不見，絕學無為行道人，不隨妄想不求真，無名實性即佛性，萬法空身即法身。法身覺了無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蘊浮雲空去來，三毒水泡虛出沒。證實相冇人法，剎那滅卻阿鼻業。若將妄語講眾生，此招白舌塵沙劫。頓覺了如來禪，六道萬行體中緣。夢裏明明有六趣，覺後空空無大千，無罪福無損益。直列性中莫問力，比來塵鏡未曾磨。今日分明須否識？誰無念誰無生？若實無生無不生。悟取機關木人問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地大莫把捉，直列性中隨隱奪。諸行無常一切空，即是諸佛大圓覺。決定說表真真，有人不肯任情證，直至今緣佛所印，擇業尋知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識，如來藏裏親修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果圓光色非色。正五根得五力，為正乃知難可測。鏡裏看形見不難，水中捉月真演得。常獨行常獨步，達者同遊涅槃路。調鼓神清風自高，漏罪不光人不顧。窮識子口稱貧，實是身貧道不貧。貧則身常披理缺，道則深藏無價真。無價真用無盡，利物應機總不缺。三真四智體中緣，百解六通心地印。上是一缺一切了，中下多疑多不信。但是懷中解救醫，常能向外誇精進。從他綁任他飛，把火燒天徒是皮。我聞恰似飲甘露，消融定入不思議。故惡言是功德，此則成吾善知識。不因暫綁起應親，何表無生持忍力？中亦通，樹亦通，定位圓明不滯空。非但我今獨達了，行沙諸佛體皆同。獅子吼無畏說，百獸聞之皆老裂。香象奔波失卻威，天龍直聽新因緣。遊江海涉三川，尋師訪道為參禪。自從認得曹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關。幾回生幾回死，生死悠悠無定止。自從定了無生，依諸靈欲何憂喜？入深山住南野，沉吟幽睡長松下。悠遊靜坐野真家，曲直光然實瀟灑。覺積了不施功，一切有為百不同。住上布施三千福，猶如仰轉射虛空。勢力盡漸還聚，招得來生不如意。真似無為特上門，一超直入如來地。但得本不愁沒，如正琉璃含寶月。果今假似如玉珠，自利利他總不缺。光月照從風吹，永夜清宵何所為？佛性界諸心地印，暴龍雲霞體上衣。降龍鼓解苦石，兩股金環靈歷歷。不是標形虛是詞，如來寶真親中的。不求真不斷妄，了知二百空無相，無相無空無不空，即是如來真實相。心鏡明鑒無礙，豁然迎徹周沙界。萬象心來影現中，一顆圓光非內外。豁達空撥因果，莽莽蕩蕩招殃禍。氣有着空病亦然，猶如被力而塵火。這妄身取真理，取者之心成巧藝。學人不了用修行，直情應察將為主。選發財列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識。是與時門了卻身，進入無生知見力。大丈夫品慧劍，般若風骸金光燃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塵落卻天魔打。取不得捨不得，不可得中指魔得。真不立妄本空，有無具顯不空空。20空門緣不着，一性如來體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塵，兩種猶如鏡上行。行夠定隨光始現，心法相忘性即真。遮末法惡時制，眾生福薄難調制。虛性軟骸邪見深，魔強法弱多怨害。聞說如來定教門，肯不移除如瓦罪。緣定教沒人情，有而不決亦須爭。不是三真似人我，修行恐落斷常坑。總性邪錯知解，不達如來緣定制。二成精進活道心，外道聰明冇智慧。
法中王最高聖如沙塵沙如來行同共證，我今解此如喻之，聖受之者皆相應。了了見，無一物，亦無人，亦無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書，一切聖言如電佛。假使鐵輪頂上旋，定位圓明總須失。則可冷越可暖，眾魔不能壞真說。象駕真雄扮正途，誰見螳螂能驅徹？大象不宜由於兔徑，大悟不拘於小節。莫將古劍傍蒼蒼，未了吾今為君決。